由佟大为、陈乔恩领衔主演，台湾金牌导演陈明章执导的都市爱情喜剧《人间之味是清欢》目前正热播中。该剧以职场爱情作为地基，将性格迥异的人物与包罗万象的故事搭成框架，热点话题不断，引发了网友一轮又一轮的讨论热潮。丁仁坚和安清欢真诚相待，因为一次意外的跳楼事件，让两人看到了彼此的真情。而在近日的剧情中，丁仁坚与安清欢将直面自己的内心，甜蜜相恋，发糖指日可待。